哇哦！哇哦！那是什么？第一塔，那是平静农场吗？好美哦！好像自己在飞的感觉哦，翱翔的感觉。这里翔哥说全台湾最小的水库哦，它左右两侧其实都是野姜花哎，那我觉得它在野姜花季应该会美翻哎，它比我去过很多林相的步道或者是山林小径，我觉得它对我来说更漂亮，而且我没有听过它，但是我自己私心蛮喜欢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肉笔头，我是老一，我是阿翔，我们今天要带肉鱼挑战惧高症者的噩梦，就是滑翔伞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所在地点其实是在南投的埔里这边。我有预感，我可能还是会哭。我今天相信肉鱼一定会成功，因为这滑翔伞是跟教练绑在一起，你没得逃，直接抓着一起出去。好可怕哦！你不要吓我啦！那这支影片呢，也感谢 Uniqlo 的体验邀请，他们家的服装可以说是搭衣柜的固定班底了。其实他家衣服算是 CP 值很高的产品，我应该全部加起来配件加起来应该破个20-30件是绝对有。那我们今天非常特别，是要帮大家开箱今年 Uniqlo 最新的科技防风外套系列。那它这次呢，一共推出了3款，有防风雨的 Block Tape， 然后还有防风刷毛，然后还有防风羽绒系列的外套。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真的是算是暴力实测它，到底它的保暖性跟防风性真的有达到我们的标准吗？啊，你现在紧张吗？我现在真的是怕爆，可是我又有点期待说它能不能够成为我水。没关系，我们出发吧。第2个爱上活动，老板娘先等我们。 们。那我们今天报名的是滑翔伞体验中心，位在南投的埔里这边。像我们现在在埔里这边的话，是一个人2900，飞对谈就是一个人3900。然后大家自己事先线上先跟老板去预约一下，准备要来飞了。对，现在要先写保险资料。对，我们现在是在降落的地点报到。对，报到，然后教练会带你过去。我超级紧张的，我也真的没想过我会答应，就试试看吧。有教练在，应该很安心。教练刚刚说，就是你可能会紧张个3秒钟，就会安心了。学着享受。我现在上来这边了，来，我们今天带你去看一下高度。那你去感受一下。希望可以像刚刚教练讲的，出去就没路喽。3秒钟 ，Oh my god， 有点难想象。准备出发。着装，着装。 肉也还 OK 吗？我心跳超级无敌快。可以吗？好，可以，谢谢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要出发了。好紧张哦！我说跑，你就奋力的跑。好。你相信教练啊，基本上有教练你就相信他就好。好，1、2、3。好，往后退。不要跌倒，往前走。对，相信教练，很棒，很棒。继续走。好，跑。哇！因为他有惧高症。还 OK 吗？可以，有点难去享受，但是其实很漂亮。哇，好干脆哦！我没有想到一下就出去了。对过来。好，走。走。哇！哇！一下就上去了。哇！我其实还是真的蛮高的，惧高症的人应该很痛苦。我可以想象肉鱼的感觉了。我要学习放轻松。我有一点流泪了。我们是要回去了吗？还没。好。教练已经傻眼，想说怎么有人怕那么久的？平常都飞空拍机，没有想到自己上来的时候这种感觉。上面风比我想要大非常的多。哇哦！ 假设对惧高症的人来说，可能算是一种慢慢的折磨他，然后跳伞是一瞬间就下去的感觉。我已经下去了，他已经在下面了，没想到已经下去了，我感觉他应该不到5分钟吧。不要！好害怕！我们要降落了吗？对呀。好，起飞，好。完全软了，谢谢教练 carry 我，挑战成功，谢谢教练，整个喷泪了，现在眼睛都还是泪，刚刚真的太可怕了，翔哥还在飞，他一定很开心。哇，好晃哦！哇哦！哇哦！哇，好恐怖哦！蛮好玩的，只是有点头晕。哇，你好漂亮哦！哇！
你刚才自己要下来的吗？教练说气流没有了，我们再上去，再一次。其实老实讲，连我都会怕哎。其实教练刚好给你超大的摆荡，教练故意的，他刚才跟我说，他故意让你玩一下，转一下我就快吐了。他叫全程的，我真的叫全程的。3D 音效，我刚刚去玩什么都是这样子。上升气流不够，所以教练让我们第2次。对，因为他说有些时候流是一阵一阵的，而且他说他们都能感受风。他们是靠乱流去抓到它上升气流往上，等于说他假设没有找到乱流的话，他就没办法一直往上，他要一直拉高度。第2次就不怕了。希望，现在我们就来印证教练讲的这句话。我跟你讲，你紧张，肾上腺素就会分泌，对，一分泌你的血液就会往头部冲，你很快就会晕的。所以你一放轻松，它自然就会好。你相信我们那些东西都很安全的。抱抱一下吗？也要赢，加油！也要飞高。第1次可以说叫做拱大，第2次起飞到底要叫什么？空空。空空。啊，我还是紧张。好跑。很正常，不用怕。上面现在有风的。要相信我哈，都不用抓，不会掉下去，掉下去我跟你一起的哈。那我们快快降落吧。好，走。你要驾轻就熟的感觉，哇，怎么有人飞那么高，超恐怖的。然后看从上往下看的感觉，现在我们大概200多而已吧，比200多就已经有点怕的感觉了。不过这样好凉哦，好舒服的风。现在下面是马路，哇，教练技巧也好强，怎么可以抓那么准？我觉得好刺激哦。不用怕，不用怕，不用怕，有我保护你。这句话就是我需要的哦。那是什么？梨塔。那是天地农场吗？站在那个有照太阳那边。哦，好像自己在飞的感觉哦，翱翔的感觉。好美哦！好晕。好，谢谢教练。哇，好，去休息一下。啊，快晕了，好吐，很晕。有点小头晕，可能太高久了。好，我们下去了哈。那我们慢慢的，拜托，我真的会怕。你都晕了，我还能快多快啊？真的，我可以慢慢下去，我能忍住的。玩到普里镇哦。真的耶，我们在普里的镇上班了。好的，我们飞不回去了，我们等一下就降到哪一个操场？这边一个操场。真的不行啦！不行啊！不行！哎，我转弯，我总是要转弯吧？对啊。慢慢。你有慢了，不要再叫了啊！好，你就想我是一个阿嬷。我再过106岁哎！真的假的？真的啊，人家比你还镇定好吗？你真的很可爱，我不敢往下看。不用看，你连海盗船都不敢坐。不敢，我知道海盗船都会哭。我想高了，我怎么降落？美女，来，好，我已经在慢了啦。你的脚抬高，很好，耶 ，hello。教练，我爱你。教练对我很温柔，他都没有给我就是乱甩锅的那种甩锅飞。你有做功课吗？我没有，我不敢做功课。谢谢教练，谢谢。才智教练是传说中的甩尾王，他刚刚说我有没有做功课，我怀疑他难道是甩尾王吗？
那我们刚刚已经在就是算是真的是风最强的环境，毕竟教练他们都是跟着乱流在走的。因为他要飞起来，其实他其实就要顶着风去前进。他刚才教练跟我说，我们风大概是40几公里左右。然后我们又在前面的座位，所以我们算是破风手吧。加上现在已经是11月多，已经要开始入冬了，甚至刚刚那个教练的女儿还跟我们讲说，哦，这里可能晚上冷到就是你真的要已经开始盖那种羽绒厚棉被的程度。那我们在这种环境之下，算是暴力实测的 Uniqlo 的防风无缝连帽羽绒外套。大家应该有注意到，我的外套很重视就是机能性，然后都有就在意什么，就是好不好看、实用性。好，那像我这件外套呢，它其实羽绒含量有90%，而且它有颈部连绕的立体设计，等于说你风不容易灌进来。然后加上它因为它羽绒嘛，等于说很保暖，活动性又很好。像我刚才自拍的时候很顺畅，它不会说 KK 那种感觉，就不好活动。它这个收袖口的设计，加上它有这个防水拉链，所以我刚刚在空中就几乎真的是可以很彻底的留住你的体温，然后也不会灌风之外，我觉得自己简直就像一个暖暖包。翔哥刚刚还讲到一个重点，大家有没有听到？这竟然是羽绒外套！没错，我们这个系列其实它是用无车缝线的造型去做的。那无车缝线很好，就是它不会灌风之外，它也不会灌水，所以它算是可以360度留住你的体温。对，而且不会像米其林宝宝一样一圈一圈的。那大家还有没有发现一件很特别的事？是它是用雾面的布料设计的。这样的设计呢，它在你都会穿，或者是运动风，或者是你想要一些休闲风的时候，它就非常的百搭。因为你冬天不会说，我就穿个长袖走来走去，你毕竟在户外，你还是就是以外套去示人。所以我觉得冬天的外套，我自己是非常重视它的造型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玩完飞行伞，请问一下来埔里要去哪边呢？当然是日月潭啊。对，没错，我们就要去日月潭，为大家开箱全台湾最小的水库。好，我想说这不像你会安排的行程。好，走了，出发。好，前往日月潭。原来事情没那么单纯。那我们现在从埔里前往日月潭途中，其实会经过一所叫暨南大学，我觉得它绝对算台湾前3、前4大的学校以外，也是非常的漂亮，而且它樱花季都其实有樱花的，就是蛮推荐大家也可以去逛逛，因为那边真的是很漂亮的一个地方，学校超大的，老师讲以前。所以迷路哦？我在学校迷路很正常啊。这边蛮推荐可以上去看看的。好像有一种时光隧道的感觉哦。这条路对我来说太熟悉了。其实我们以前每个礼拜我都会去日月潭一趟，因为暨南大学可能是台湾体育课最特别的，在日月潭上那个划船的课程，还有一个是在那个旁边的马场练马术的课程。好酷哦，真羡慕，好不像在台湾的学校哦。贵族，现在冬天骑车还蛮凉的。所以我们今天就穿了 Uniqlo 的防风刷毛外套，我觉得还蛮够的，对，蛮舒服。就是你的手露出来的地方会是感觉到外面风是冰凉的，但你也辛苦洗就多爱。而且它这个刷毛外套里面也是绒毛的，像我坐后座就可以直接这样插在里面，也不怕冷了。那同学你看，他竟然穿冬天外套还冷到要穿雨衣挡风，所以我们一件抵他好几件，耶！哇，到了！好久没有来日月潭了，有点小怀念。哒哒哒哒哒。到达日月潭了。哇，你干嘛演戏？就是知道我在录影才贴心。没有，我故意让他尴尬。好吧，其实他偶尔也会贴心。日月潭高啊，日月潭，日月潭。它3种读音听起来都是同样日月潭，只是硬要换一些，就是以尾音跟口音而已。那日文怎么讲？日月潭得斯。我觉得日月潭好漂亮哦，就你不同角度看日月潭，真的都是不同的风貌哎。其实日月潭不一定一定要去码头，其实日月潭沿路的地方停下来都不错。对，然后日月潭其实有某些地方我们蛮推荐大家可以去骑单车，因为它其实有些环湖步道、游牧栈道可以骑。这里好清澈哦，但是它完全没有鱼哎，就竟然会游泳，大魔竟然跳下去。对啊，酷爆哎！而且它还游得有模有样哎，好神奇哦！你可以看到它的脚在踢吗？红色的脚哎，它上来了。哇，大魔竟然会防水。我们现在到了投射水库生态步道，但是这里翔哥说全台湾最小的水库哦。其实这边虽然是一个大家比较不会来的地方，因为旁边日月潭太有名了，所以大多数人不会花时间来这边。旁边这蓝色的叫投射水库，然后这个是日月潭。目前看起来还蛮清幽的，因为走过去好像听说大概蛮小的，大概30-40分钟吧。
它左右两侧其实都是野姜花哎，那我觉得它在野姜花季应该会美翻哎，它真的很香。有没有闻到一个香味？清香味。这边算是一个清幽小径。它步道好走，然后又清幽，然后又没有门票，然后又可以散步，所以我觉得蛮棒的。哇，我觉得这个蕨类超级大的哎，然后走了2分钟而已，你看旁边就已经有池塘吗？水库吗？下面好多鱼哦，一堆大大小小的泡泡，然后这些都是落羽松。所以说它这个叫大蛇满溪。对啊，我刚刚觉得好好笑，我第一次看到蛇被用来作为名称。这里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在森林，它整个真的是一整片就是绿色。它比我去过很多林相的步道或者是山林小径，我觉得它对我来说更漂亮，而且它维护的我觉得算很好哎。我没有听过它，但是我自己私心蛮喜欢的。前面一个吊桥。哦，我觉得应该到了耶。前面看起来那个水泥座就很像水库了，水中的倒影真漂亮。地图看起来很小，但是它可能比鲤鱼潭还大哎。我们现在上来吊桥这边了，山龙坑吊桥。这点我蛮推荐大家可以来走走，你即使不玩走一圈，你就走到吊桥那边看看风景。我觉得算漂亮哦，真的，真心。我现在走这个程度，我已经不会怕了。废话啊，你今天才去滑翔伞，你还会怕？我早上传滑翔伞给我妹，叫她看完，她就说我们惧高症都骗人。现在我们走到水库的高点了，这里竟然有这种水上的木屋，算是吗？还蛮特别的，有点像是那种巴厘岛的那种水上木屋的感觉。那现在又到了看扣券的时间，跟大家分享我们这阵子体验了 Uniqlo 这2款外套，然后我们的心得。那现在分享第2款呢，就是我跟翔哥身上穿的 Uniqlo 的防风防泼水刷毛连帽外套。我自己是一个听到限量或是特别款就会疯掉的人，但其实这款外套呢，它算是 Uniqlo 为台湾的使用者特别设计的款式哦。它其实不要看它这样薄薄，它是有3层的布料，它最外层呢是防泼水的设计，然后它中层呢就是防风的材质，它最内层呢就是刷毛的布料。它即便有3层哦，听起来就是很厚，就请料就港扣哎，但它其实3层还是超级有弹性的，你看。那我自己这款其实是防风刷毛连帽外套，然后蓝色版其实算是一个拼色版。我自己觉得，像我今天骑车的时候算是蛮保暖的，因为它其实也很轻薄，好收纳。等于说你今天可以机车备着一件，然后直接丢到车厢就好了。那这次 Uniqlo 防风系列的外套非常激推大家去门市试穿体验，而且也可以看看它有哪些颜色是你自己更喜欢的。那现在就是我们今天普里的心得了，你最难忘的今天的过程是什么？洛伊玩飞行伞，在上面惨叫。Me too。其实它比我想象中的刺激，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惧高症，你有想要克服，或者是你已经可以踏出去啊，一句话，无聊今天爬完你就来滑翔伞吧，这样算可以吧？那下次你就可以来挑战飞越日月潭。听教练说好像更你的高肉已下线。对，然后我们今天走这条步道，我觉得它蛮清幽的。其实它整个步道走起来的，我觉得大概花30-40分钟。可是你假设只是想走重点部分的话，那你可以走前面的10分钟到吊桥这边。其实你光看周围的生态，你就知道这里植物的密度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小生物啊，都超多的。对，好，那今天分享到这样子喽。欢迎大家推荐我们福利或者是南投的景点哦，就是这种私密的步道，你有觉得超棒的，也可以推荐给我们。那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小胖才，你是小胖才吗？你跟翔哥穿情侣装，你坐在旁边。他说你胖哎，他就不给我摸了。嘟嘟，我老鸟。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嘟嘟嘟，嘟嘟要去追鸟了。